快过年了，不会化妆，不想化妆，又想要美美出门的姐妹，都可以试一下这个浓雪膏。我现在出门都靠它了。它是这种面霜的一个质地，洗完脸用水乳之后，然后就直接把它当面霜去用。白天你出门就直接去用它，提亮肤色的同时还可以补水保湿。而且它这个真的很自然，很自然，包括干皮也是可以去用它的，不会卡粉，也不会脱妆。用出来就是别人看不出来你用了什么，但是就觉得哇，这个人皮肤怎么这么好，然后再涂抹一支口红。这样就可以美美的出门了。这一个浓雪膏早晚都是可以用的，而且还不需要卸妆，因为这里面添加了视黄醇、浓雪精华液、珍珠粉，这些成分都是可以滋养我们的皮肤的。而且现在这一个工厂还有在做活动，买两瓶会更划算。